架是玩很大啦 ，A 很大，所以这么不要康啊，叫做丑很大，丑闻丑很大。好，这是在今天中时头版版面有的新闻。来，继续我们再看一下，在中时头版版面，阿狗这条啦，云南强震啊，得当啦，25人死亡，数百人受伤。这位于中国缅甸边界附近的云南省德宏傣族傣族。还有景颇族自治州盈江县没有告诉你了。好，来，在昨天的中午的12:58接近1点钟的时候，发生了瑞士规模5.8级的地震，震源深度达10公里，由于是浅层地震，目前至少造成